翡翠行业术语是什么意思？搞懂这些，您离翡翠专家又近了一步。首先我们来看无棉不成玉。棉是翡翠特有的杂质，很多肉眼看不到的棉在放大镜下依然能够看到。有棉的翡翠都是天然的翡翠，所以说棉是鉴定翡翠真假的标志之一。第二个行业术语是无柳不遮花。高品质无瑕疵的翡翠是不需要任何复杂的雕刻修饰的，只有有杂质有瑕疵的翡翠需要雕琢。雕刻是为了掩饰翡翠的瑕疵，不过在种水都不错的情况下，高超的雕刻技术是可以让翡翠升值的。三，冷眼观呛绿。翡翠都是以绿为贵，这个时候就要注意染色的 B 货或者是 C 货翡翠。呛绿就是指人工染的绿色，市场上就需要静下心来冷静地观察，不能够被外表所蒙蔽。四，灯下不观玉。灯下看到的翡翠颜色有很大的误差，在观察颜色的时候一般都是在自然光下观看。五，神仙难断寸玉。翡翠的赌石风险很大，而且赌性极高，从翡翠原石的表面很难清楚地观察到翡翠的内部情况。一般来说，赌石是需要大量的专业知识和多年对翡翠原石的研究的。六，龙到处有水。龙是说翡翠的色，通常指的是绿色。在一块翡翠当中，有绿色的地方一般都要比没有绿色的地方种水要好。七，黄金有价，玉无价。翡翠是一种不可再生的资源，而且影响翡翠价值高低的因素有很多。翡翠不可能像黄金一样有特定的计量单位来衡量价格。一块巨大的翡翠可能不值多少钱，而一块很小的翡翠也可能价值百万、千万。第八个行业术语是狗屎弟子出高绿。种水色俱佳的翡翠底不会差到哪儿去，不过也有底子很差但是种水好的翡翠出现，也都不是绝对的。所以说每一块翡翠原石都是值得研究考察的。第九句话是色差一等，价差十倍。翡翠的价格差距非常大，例如同一块原石种水都很好，取出两个翡翠手镯，一只的绿色很正，那么这只手镯的价值绝对不可估量，而另一只的色没有这么正，那么价格就可能要大打折扣了。最后一句是外行看色，内行看种。种水很差的翡翠整体的感觉就是很干，没有灵性，就算颜色特别绿也是卖不上价的。总之好的翡翠还是要种色相结合。好的家人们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恩您的聆听，我们下次见。